7:30，我们船刚刚进首尔，首尔港跟华盛顿这个交叉口这里，船进了首尔，停了。这是一个首尔港的一个大港口。早上9点，我们下船。OK， 我们的船后面那条桥呢，是 Go Oregon 跟华盛顿 State 的边界的桥了。他们有一些旅游的资讯在这里免费提供。很友善的一个城市。从码头到市中心，他们有接驳车，大概是8块钱一个人吧。不过我们决定慢慢沿着河边走，一边欣赏这边美丽的风景。对，这里有很多展示的。我们走路出了码头，走去当趟。哇，这个花很漂亮。这个桥是对面是华盛顿州，这边是奥瑞根州，然后我们的船就停在这里。这边给人家处理鱼啊，渔船渔后的地方。这一条北美最长的桥，资料跟全貌会留在影片的最后面。现在我们往当趟的方向走去。船就停在后山那边，很多旅客往那边走。前面就当趟了，前面有一个 Holiday Inn。 很漂亮的一个角度，横跨两州边界的 Astoria 大桥。这一条桥也是 Astoria 最重要的建设。我们来过 Astoria 很多次，所以对这个城市是算是蛮熟悉的，也很有亲切感。Astoria 是在 Columbia River 的出港口，所以风浪比较大，很多游轮都不能停靠，有时候原本在路线上的也会临时取消。我们今天很幸运，碰上很好的天气。我们正在走的 River Walk， 沿途的风景都很漂亮。本来我们是打算坐 Trolley 的，但是因为他们有一段路破坏掉了，所以不能全通，只有一小段从码头到市中心的路还通行，所以我们就干脆用走路的就好了。而哥伦比亚河也是一条很重要的河道，所有要运货去 Portland 的货轮都必须要经过这里进去 Portland。 这个是铁路桥，刷里在走的桥。会有1块钱 round trip。
这个 trolley 其实每一次只需要一块钱，而且是自愿投币式的。来到这个观景台之后，便可以转上去市中心。现在在阳台上面，因为这边也是电影《Goonies》的拍摄地，所以很多人来这边朝圣。到 Ball Pick 这个路边的一条小船，卖炸鱼的很出名的，我每一次经过这里都会来吃。他礼拜天休息好像，他不收信用卡，一份套餐15块钱。我们买到炸鱼，一份15块。多一块炸鱼的话要3块钱 ，Pepsi 2块钱，啊，苏东坡在这边稍微介绍一下，海边，然后就这家炸鱼店平常都是要排长队的，不过我们今天来的比较早，排到第一个，而且今天似乎人并不多。生意很好的，平常很多人排队。Bow Picker Fish and Chips 很出名的，这里现在一份15块。然后他们有远方有桌子给人家吃。方有博物馆，这边的汽油就4块3毛多，便宜，比如加州便宜1块钱。吃过炸鱼以后，我们过马路来到哥伦比亚和海洋博物馆，这里有很多展示品，螺旋桨。哥伦比亚河博物馆前面有一个 column， 我们以前去过。对面就是吃炸鱼的地方，远方有河轮的，有河轮的那个船。这是美国海岸防卫队的船，前面有3艘货轮。海边这里有一个公共厕所，哎，不错啊。
因为那个海洋博物馆那边的厕所就只是给顾客。这个路边的公园是纪念北欧移民的，所以里面有一些很可爱的 trolls。回程的时候，因为我们也觉得有点累了，所以就坐 trolley 回去码头，结束今天的行程。我们坐这个 trolley 回来。贡献一块钱车票。现在快要下午5点了，我们很快就会离开 Astoria。向着 Victoria 航行，这是 Astoria 的岸边。开船了，再见啦 ，Astoria。船现在是往后，然后等一下转个弯，再往前面走。
远处的地方就是连接 Oregon 跟 Washington 这两个州的大桥 McClure Bridge， 总长是4英里，是北美最长的一个桥，也是连贯南北向交通的重要101公路。坐在欣赏这一条北美最长的桥梁的时候，我们结束今天在 Astoria 的旅程。谢谢您再一次与我们同行，请继续观看接下来的旅程，让我们一起去看世界。喜欢的话，请记得按赞、分享、免费订阅及留言。再见，愿上帝赐福大家平安喜乐。